Hello， 大家好，我是铁爸。今天来跟大家聊一下我们每天都会使用到的生活用品椅子。随着时代的演进啊，我们对于椅子的要求越来越多啊。像我身后的电竞椅啊，就有可能到头部、颈部、背部以及腰部，一直到臀部啊。整体坐起来的包覆性啊，还有支撑性，甚至还有向后倾躺啊，让我们躺着休息的这些功能啊。那在功能需求都满足之后呢，还会再需要加入一些个人化的风格，比如说赛车椅啊、电竞或者是Cyberpunk风格之类的，让这张电竞椅呢更属于我们个人专属使用的。那现在上网相当的方便了嘛，我们在网站上看一看啊，或者是手机购物 App 滑一滑，看一下它的简介功能之后，就来下定购买。那收到椅子之后呢，实际坐下来啊，才发现这边不太 OK， 那边差一点点。因为每个人的身材体型不同嘛，在购物网上面展示的内容啊，可能与官方拍摄的 model 相当 match， 但是我们自己实际使用起来就不一定合适哦。那最好的方法呢，当然就是实际的试坐啊，体验看看。所以今天呢，就是要带大家去一个非常棒的地方，那我们可以非常放松啊，尽情来试坐。重点是它的款式还非常多哦。那我们就出发吧。好的，那我现在就位于台北市民大道的光华商场。相信我在玩电竞的朋友对于这里都相当熟悉啊，我们都会来这边逛逛啊，买一些周边产品。那听说呢，这里有开了一家电竞椅体验馆。OK， 废话不多说，我们就马上进去看看吧。我们手扶梯上来之后，会先看到 EC Life 的卖场啊，接着继续往前走，就来到我们今天的目的地——电竞椅体验馆喽。在这里呢，有提供数款品牌的电竞椅啊，依照我们自己的需求、想法还有喜欢的风格啊，都可以尽情来试坐体验看看。而且现场呢，还有专业的服务人员啊，都可以让我们来询问，绝对可以挑到一张适合我们自己的电竞椅哦。OK， 那废话不多说，我们就开始试坐看看吧。那说到电竞椅啊，电竞这样子的主题，就不得不提到 Corsair 海盗船。今天也要来体验一下他们家最新的 T3 Rush V2。 这一次的外观造型呢，是目前主流旗舰电竞椅必备的赛车风格啊。那 Corsair 这款电竞椅呢，它的配色啊，除了我现在坐的这一款灰白款式之外，原厂还有提供的全黑、灰黑，都是沉稳相当有质感的色调啊，一共三个款式给我们来选择，非常的齐全哦。那这一款 T3 Rush V2 电竞椅啊，它在人体工学还有舒适度的设计上呢，搭载强悍坚固的钢制结构啊，除了让椅子更耐用之外，还提供了我们全身绝佳的支撑效果哦，就不会像是一般的那种办公椅啊，只有轻薄的椅背啊，我们坐上去椅背靠上去啊，就会感觉虚虚的，有没有 ？T3 Rush V2 它就是这样子，相当厚实啊，扎实的椅身，坐起来会感觉比较稳定哦。那像我们坐上去之后，背后的大面积啊，还有臀部跟大腿都是会依靠在椅子上面嘛，所以久坐之后会不会闷热啊，就考验到这张电竞椅它的材质用料咯。 Corsair 的 T3 Rush V2 呢，这一次采用了相当柔软的面料啊，我们身体碰到它的触感非常的舒服，同时也有很棒的透气效果啊，那我们乘坐的时候呢，可能会有闷住的热气啊，能够更有效的来排放出去啊，来散热，长时间乘坐下来啊，玩电竞游戏啊，办公作业啊，就可以非常的凉爽舒适哦。那说到长时间的使用啊，像我们的头部、颈椎、背部还有腰部，因为要支撑我们人体的体重嘛，所以长时间的使用啊，就容易感觉到疲累啊、酸痛之类的，所以就非常需要有一个好的支撑。尤其是我个人觉得啊，在腰部的位置真的必须要有一个靠垫才行啊。 T3 Rush V2 呢，原厂就有配置给我们颈部、腰部的靠垫，而且材质用料的部分也是有很好的透气效果，不闷热哦。这样子呢，有没有颈部啊，还有腰部有了靠垫来支撑，我们整体坐起来的舒适度就会大大来提升哦。而且 Corsair 原厂配置的这两个靠垫呢，它其实还有其他的用途哦。有时候我们玩游戏玩太久啊，或者是长时间办公作业，会觉得有一点疲累，想要休息一下，就可以直接像这样子将电竞椅往后倾斜，我们就能躺在上面休息啊。所以靠垫呢，也能当做一个枕头来使用。让 T3 Rush V2 它不只是一张电竞椅啊，也可以当做一个临时的豪华舒适电竞床哦。那它除了可以最大倾斜到160度躺着使用之外，从90度啊一直到160度之间呢，还能够每10度来做个锁定啊，微调我们使用的角度，依照我们的需求呢，就可以非常灵活来做调整哦。比如说我需要剪辑影片工作啦，就可以调整90度角，搭配颈部、腰部的靠垫，这样子作业起来就可以更加有精神，提升效率。那如果是休息片刻啊，想要追个剧、看个影片的话呢，就可以稍微将椅子倾斜个30度啊，使用一个比较舒服、轻松的角度来观看影片。这个每15角可以做锁定调整的设计，可能大家觉得没什么，但实际上遇到需要调整的时候呢，就相当的实用啊。我个人非常喜欢这一个设计哦。那再来，我们来看一下它依靠手肘的扶手设计。也是使用目前比较高规格的 4D 可动扶手，像这样子可以调整高低啦，还有前后以及横向摆放的位置，甚至是左右斜角呢，也能来转动做调整，这样子就可以给我们手肘一个最佳的高度还有角度来依靠哦。
那最后呢，像我自己在挑选电竞椅啊，当然整体坐起来的舒适度啊，还有各种使用的角度都会来要求。除此之外，像我们乘坐椅子呢，如果起身可能去冰箱拿个饮料啦，或者是外出回来啊，在还没坐上去之前，难免会不小心去碰撞到椅子，就会跑来跑去的啦，去撞到周围的器材之类的。所以 T3 Rush V2 就特别采用了顶级 65mm 的阻力轮，它的效果就是如果在没有施加压力的时候呢，轮子会产生阻力啊，这样子椅子就不会滑来滑去的，那我们使用起来可以更加放心哦。以我的身材大约是164公分，70公斤左右，实际乘坐起来的感觉、支撑力、透气性，还有椅垫柔软度以及空间啊，它都给我相当不错的使用体验哦。所以 Corsair 这次新推出的 T3 Rush V2 电竞椅，整体来说的话呢，外观是目前主流最夯的赛车椅风格，原厂提供的颜色款式呢，也相当沉稳有质感啊。我觉得除了可以拿来当电竞椅之外，可能设计行业啦、多媒体工作者使用它来当做办公作业的椅子也非常棒哦。好的，那目前大家看到我做的这一张呢，就是 Corsair 他们家2023年最新款的 T1 Rush V2 皮革电竞椅，白色的款式。那另外原厂呢，还有提供黑色啊，一共两个款式给我们来选择。OK， 那我们首先来看一下它在外观设计的部分，采用完电竞必备的赛车椅风格，材质面料的部分人如其名啊，皮革电竞椅嘛，当然椅子上面就是有满满的皮革元素，不仅可以提升它整体的高级感啊，也可以给我们带来相当好、相当亲肤的使用触感哦。它所采用的皮革材质呢，就很像是我们高级轿车那种皮椅那样啊，非常的滑顺舒适。而且它这个 PVC 的皮革面料呢，也是相当的耐用啊，可以让我们的电竞椅使用的寿命更长哦。那接着就是我每次在建议大家要挑选电竞椅啊，都一定要注意到的重点功能，就是它整个人体工学的设计啊，从我们的头、颈、背、臀部有没有好的包覆，还有支撑效果啊，就非常的关键哦。毕竟这一张电竞椅呢，是要支撑我们全身的重量嘛，如果没有好的包覆力啊、支撑力，我们在玩电竞游戏或者是办公作业啊，就会非常容易的来全身感觉疲累酸痛哦。所以 Corsair T1 Rush V2 原厂就有配置我们头枕啊、腰部靠垫的配件，那我们在头部、颈部的区域呢，就可以有一个比较舒适的空间啊，可以来依靠休息。而且它这个头枕的柔软度还蛮不错的哦，像我这样子颈椎的部分直接靠上去啊，感觉起来就非常舒服。那再往下一点点到腰部的区域呢，就更关键哦。我们大部分长时间在玩游戏啦、推 boss， 相信最有感的就是腰部啊，容易来酸痛。所以电竞椅在腰靠这一个配件呢，也算是它的灵魂角色之一啊。Corsair 就贴心的有配置一个给我们使用，像我这样子直接靠上去乘坐啊，腰部就能有一个支撑啊，长时间来办公玩游戏会比较舒适。所以配件这个部分，我个人觉得头枕大家可以依照需求啊，看要不要装。但是腰靠的部分啊，就真的缺它不可。T1 Rush V2 有配置啊，真的非常加分。那接着来到我们背后的大面积啊，因为是赛车椅的风格设计嘛，所以它的两侧呢是有做包覆的，那我们电竞椅乘坐起来可以更加的稳固，加上整体的主结构呢是采用坚固耐用的钢材来打造，有没有？看起来就是这么的厚实。那实际乘坐依靠上去呢，它就给我们一种相当扎实的 feel 啊，就不会像有的市面上的办公椅啊，我们背后这样子靠上去会感觉虚虚的啊，给我们一种比较不稳固的感觉。那从我一开始乘坐到目前为止的感觉呢，它这个坐垫啊，软硬度还算是蛮适中的哦，它不会过硬啊，坐起来不舒服，而且坐垫的面积呢也算蛮大的哦。以我的身材大概是164公分，65公斤，乘坐起来的话，坐垫大约还有剩这样子的空间，所以相信大部分的使用者呢，乘坐起来都是没有问题的哦。而且普遍大家会比较担心的就是电竞椅它乘坐起来透气效果好不好啊，会不会闷热？那我目前乘坐一段时间感受起来呢，从臀部啦、背部的大面积，透气舒适度都是还蛮不错的，没有让我觉得有闷热的感觉，这个部分真的非常重要啊。电竞椅如果坐起来是会闷热的话呢，我们使用起来就不舒服啊，相对的也就坐不久嘛。好的，那人体工学的支撑啊，还有外观设计、面料材质都知道了，接下来就是 T1 Rush V2 它在可调结构的设计啦。首先是我们玩电竞椅最忙的双手啊，要控制我们的键盘放技能啊，然后滑鼠来锁定攻击的目标，所以就必须要有一个好的支撑啊。 T1 Rush V2 采用了 4D 的可动扶手，分别可以来调整前后啊、左右、上下，还有两侧斜边的角度，让我们的手肘在任何的位置都可以来摆放。再搭配椅子的高度调整啊，它是使用4级的气压升降系统，并且给我们 100mm 的高度调整空间，这样子的话呢，就可以让我们在电竞桌上打游戏啊，可以有足够的高度啊，以及最佳的手部依靠空间，长时间来打游戏就能舒缓我们双手的压力不适感哦。那比如像我们办公作业、剪辑影片，或者是打线上游戏啊，跟工会来推 boss， 一打就是好几个小时啊，长时间下来会觉得有点疲累啊，想要稍微躺着休息一下。T1 Rush V2 也给了我们从提振精神的90度使用角度，一直到放松休息所使用的160度舒适后躺角度，像这样子整个人往后躺啊。再搭配 Corsair 原厂配置的头枕，
Jordan 相当放松舒适的来休息片刻啊，养足精神之后呢， Jordan 继续再战啊。最后就是还有一些小细节啊，可能有的朋友会蛮 care 的，我这边也帮大家注意到。第一个就是我们在电竞椅最底部的轮子啊，大家可能觉得轮子就是能动啊，动得顺畅就好了，还会有什么特别之处呢？这个就是它的特色啦，配置了 65mm 的防滑阻力轮。这个特殊轮子的设计呢，就是当我们有施压一定的重量啊，它才能难以滑动。那如果是在没有重量的状态下呢，它是会固定不动的。这样子的话，比如我们有时候离开椅子去拿个水啊，回来就不怕去撞到椅子啊，然后椅子滑来滑去的撞到我们的周边器材。这个部分呢，我个人觉得还蛮实用的啊，算是可以提升电竞椅它整体 CP 值的小细节哦。那再来的话就是椅子它的保固啦。毕竟我们一整天呢会有好几个小时使用这张电竞椅嘛，所以还是会希望拥有了这张电竞椅之后呢，它会有给我们多一点保障啊。这个部分 Corsair 原厂就非常的贴心，提供了我们长达2年的保固哦，所以大家是可以非常安心尽情的来使用这款电竞椅，没问题哦。好的，所以 Corsair 今年新推出的 T1 Race V2 皮革质感电竞椅呢，我实际的乘坐体验起来，在外观视觉啊，乘坐舒适度的感觉都有相当不错的表现。如果是喜欢皮革的高级质感，还想同时拥有电竞元素啊、赛车椅风格以及完整的人体工学设计的话呢， Corsair 的 T1 Race V2 就非常的推荐哦。好的，那目前大家画面上看到我乘坐的这张电竞椅呢，算是 Corsair 他们家具有特殊主题的款式 TC100 Relax。 那 Relax 嘛，顾名思义就是要让我们好好放松休息的意思，但是呢，身为一张电竞专用的椅子啊，外观基本的赛车椅元素还是必须要有的。那低调若隐若现的 Corsair 品牌形象 logo 啊，整体稍微减少了像他们家的 T1 Race 那种强烈电竞感的跳色，反而带给了我们更优雅、更轻松的风格哦。好的，那我们首先来看一下 TC100 它在材质面料的部分。目前我乘坐的这一款呢是布质的款式。那 TC100 原厂还有提供皮革的款式啊，大家可以依照自己的喜好啊来挑选。那它这个款式的话呢，布料材质摸起来还蛮柔软的，触感相当的滑顺舒服哦。那再来的话是大家在挑选电竞椅啊，我都会强烈的推荐大家要有的两个配件，就是头部、颈部需要的支撑头枕，以及我们腰部啊放松的小帮手腰部靠垫。这两个配件呢，在 TC100 原厂的配件里面都是有附上的哦。头枕的部分材质跟椅子一样，都是柔顺的布料材质，软硬度适中，我们颈部靠上去啊还蛮舒服的。那更重要的腰部靠垫呢，为了让整体走同样的风格啊，也是采用了优雅的配色加上布料材质，有没有头枕、腰部靠垫搭配整张 TC100 Relax 电竞椅，呈现非常完美、轻松、舒服的视觉。那腰部靠垫实际使用起来的感觉呢，是可以给我们的腰部啊有很好的支撑效果的哦。而且依照每个人的身高不同嘛，它也是可以来进行位置高低的调整啊。大家可以依照自己的需求啊来进行微调。这样子的话，我们从头部、颈椎一直到腰部的区域呢，就可以有更轻松、舒适的乘坐体验啦。好的，那有了舒服的依靠之后，电竞椅它本身的透气效果好不好，也是我们在挑选电竞椅非常重要的关键之一哦。那以我实际乘坐起来的感受呢， Corsair 的 TC100 它不论是椅垫啊，或者是背后的大面积，目前感受起来都还蛮舒适的，没有那种闷闷的感觉，所以在透气性这个部分呢是 OK 的哦。那说到椅垫的话呢，因为它承受我们整个人的体重嘛，所以它的支撑力啦、座椅范围的宽敞度就会来影响我们长时间坐起来的舒适感哦。这边帮大家实测一下，乘坐起来大概剩余这样子的空间，而且它在 Q弹中呢，还搭配有布面柔软的触感，坐起来的感觉说真的还蛮舒服的哦。这样子拥有了舒适透气的坐垫，加上腰枕小帮手的支撑，让我们长时间使用电竞椅啊，比如说要办公作业、剪辑影片，或者是玩线上游戏，好几个小时下来就比较不会感觉到疲累哦。OK， 那说到玩游戏的话呢，当然双手的支撑舒适度也不能忽略。比如说我们玩吃鸡的枪战游戏啊，要靠我们手来控制键盘走位啊、发技能，还要使用滑鼠来瞄准敌人，给他来个爆头，所以双手的手肘就必须要有好的支撑啊。那 TC100 配置给我们的是 2D 的可调式扶手，如果觉得高度太高或者是太低，也能来调整扶手的高低位置，再搭配整体椅子的高度，使用了4段 100mm 的气压调整，这样子的话我们的双手啊就能调整到最佳的位置，展开一场刺激的吃鸡大战啊。好的，那相信大家玩游戏奋战了好几个小时之后，一定会觉得有点小累啊，想要后躺稍微休息一下。 Corsair TC100 在后仰角度的设计呢，有提供了我们从90度到160度的倾躺使用范围，而且呢，刚刚前面没有提到啊，它整体椅子的主体结构呢是采用了相当扎实的钢材来打造，所以我们不论是坐着、躺着，都是能感受到相当稳固不乱晃的哦。好的，那我们继续回到后仰设计的部分。
我发现它还有一个很棒的小细节啊，就是它在90到160度之间呢，还能每十度每十度的来锁定啊。那我们除了以最大160度平躺之外，可能有时候想要放松看个电影啊，也可以调整一个舒适的角度，轻松的来看一场电影哦。这个十度锁定的设计大家不要觉得没什么啊，当我们需要使用到的时候就会非常实用哦。那最后就是 TC100 Relax 这款电竞椅呢，它是不是有保固啊？毕竟一整天好几个小时使用下来啊，最怕的就是有一些基本结构上的问题嘛，这个部分大家可以放心哦。TC100 Relax 这款电竞椅呢， Corsair 是有提供我们长达两年的保固的，也就是说呢，保固内我们可以尽情的来使用啊。那两年之后也不用怕， Corsair 是个知名度相当高、历史悠久的大品牌，所以售后呢都是找得到人的，没问题哦。好了，所以 Corsair 这款 TC100 Relax 电竞椅呢，在拥有电竞赛车椅元素的同时，还能拥有优雅轻松的风格，布面的材质给我们柔软舒适的触感，贴心的头枕、腰部的靠垫、透气舒爽的椅垫啊，给我们从头部、颈部、背部一直到乘坐的臀部啊，都有相当好的支撑效果。以我的身材大约是164公分、65公斤，实际乘坐起来感觉相当的舒服。我觉得不论是办公作业啊、玩电竞游戏，或者是休闲放松看个电影， Corsair 的 TC100 Relax都有相当好的表现。如果大家正在寻找一张电竞椅，喜欢轻松优雅的风格， TC100 Relax 就非常推荐大家哦。好的，所以我在体验了 Corsair 他们家这三款不同风格的电竞椅之后，这边也跟大家分享我在使用上的一些心得，让大家在这三款式选择上呢有一个方向啊来做个参考。首先我们来看到最直觉的外观啊，比较喜欢电竞元素啊、赛车椅设计风格的朋友呢，就可以选择 T3 Rush V2 或者是 T1 Rush V2 这两款，他们在电竞风格的感受度呢会比较强烈一点。那如果喜好是偏向居家啊、优雅质感，或者是想要拿来办公作业使用的话呢， TC100 Relax 这一款的设计呢就非常适合哦。那接着我们来看到电竞椅在材质触感上的选择，可以发现 Corsair 别有用心啊，居家优雅风格的 TC100 Relax 它是布料、皮革两种材质都有推出，所以喜欢居家风格外观的朋友呢就可以在材质上来做挑选。那赛车椅外观电竞竞技风格的 T3 Rush V2 还有 T1 Rush V2 就有特别区分成T3 Rush V2 是布料材质，那 T1 Rush V2 的话就是皮革材质。这样子我们在材质的挑选上呢就非常清楚的方向可以来选择咯。 OK， 最后要影响我们挑选的关键点呢就是在于人体工学啊还有功能性的部分啊。基本上三个型号的主体呢都是采用相当扎实的钢材来打造，乘坐起来都相当的稳固没问题，同时也都有提供我们90到160度的后仰使用范围。比较有差别的地方呢在于扶手的部分啊，TC100 Relax 使用 2D 可调扶手，调整的范围就比较基本，就是上下的高度调整。那 T3 Rush V2 还有 T1 Rush V2 的话呢，则是使用比较多角度的 4D 可动扶手，上下啦、左右、前后以及斜角啊，都是可以来调整的，扶手可用范围会比较广哦。大家呢就可以依照自己的需求啊来选择就可以咯。当然还是老话一句啊，想要挑选一张最适合自己的电竞椅呢，最好的方法就是亲自试坐体验看看最准啊，试试看椅子各个角度啊、细节、人体工学设计，还有外观风格、颜色是不是我们要的。那如果大家有想要像我这样子体验电竞椅的话呢，我就非常推荐大家到台北市民大道的光华商场里面的良心一期 Life 电竞椅体验馆，在这里有相当多的电竞椅款式啊，都可以尽情的来试坐体验，也有专业的服务人员可以询问啊，绝对可以挑选到一张完美适合自己的电竞椅的哦。OK， 那今天影片就这么结束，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如果你觉得不错的话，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小铃铛，那我们下一集影片见哦，谢谢大家，拜拜。